爸爸，屋企啲插座唔够用啊，不如你装多几个啦。安安，电力工程，例如装修中要加改插座、安装灯饰等，都要找注册电业承办商做噶。注册电业承办商仲要在营业位置的当眼处展示注册证明书。用得啦，咪住啊！仲要等负责工程的注册电业工程人员检测清楚，签发埋完工证明书，证明安全先用得噶。